今年的大湾区全运会，在射击这一个大项上，将总共产生22枚金牌，其中包含了2大分项啊，分别是室内射击和室外的飞碟射击。那么从10月12号开始到10月19号，室内射击产生的16枚金牌啊，就将如期上演。您现在看到的男子25米手枪速射比赛，这是在大湾区全运会上产生的第3枚射击比赛的金牌。Attention. 进入到决赛，总共会有6名选手。那么在 A 靶位的是来自于江西的王世文，这名选手是05年出生的年轻选手。到了决赛，其实呢规则也比较简单啊，相对来说预赛的规则还是要更加的复杂，或者说比赛的环节还是要更多一些。王硕。到了决赛之后啊，选手们需要在5秒钟的时间内，在4秒钟的时间内完成5次击发。决赛总共将会有8轮，也就是最多呀，一名选手要完成40次击发。但是随着这个规则的改变，其实现在呢，到了决赛都是这样的淘汰赛赛制。我们先来看王硕的这5枪，王硕5中4。4 hits。6名选手将这样依次的先来完成4秒内的5次击发，先来完成3轮，从第4轮开始进入到淘汰。王伟栋。王伟栋是在 C 靶位的选手，01年出生，代表陕西队出战。Attention. 观众朋友们，我们再次回到男子25米手枪速射的比赛当中啊。刚才由于信号的原因呢，比赛中断了一下，再给大家来介绍一下基本的比赛规则和情况啊。6名选手进入到决赛，将会最多的一名选手要打出40发子弹，每一轮呢是打出来5发。那在前3轮结束之后，到了第4轮开始就将进入到淘汰赛。和手枪步枪的这个射击不太一样的地方。应该说这个速射比赛啊，和其他的比赛类型不太一样。这个选手们不是同时击发的，而是依次击发。根据目前最新的规则改变，5发子弹呢将会很明显的让大家能看得出来哪些是击中的，哪些是未击中的。但是所谓的未击中也并不是脱靶，而是没有打到9.7环以内啊。第1轮6名选手，现在应该已经是完成了5名选手的比拼。何世瑜5 hits。这位是来自于福建队的苏联博凡，他在预赛当中是拿到了全场最好的成绩。Attention. 哦，漂亮！5发5中。5 hits。
开局前面第一轮6名选手啊，有3人都是5发5中。选手和世于福建选手苏联博凡和江西运动员。在这个新规则之下啊，目前呢进入到决赛轮的世界纪录，也是由中国选手创造的，李月宏也是我们奥运会的冠军啊，创造的在决赛轮40发子弹中39发这样的出色成绩。手枪速射比赛，比赛的内容是速射，但其实比赛的节奏呢，相对于像是10米的气步枪、气手枪，节奏反倒是会要慢一些。作为一个奥运项目，男子25米手枪速射其实算得上是现代奥运会历史最悠久的项目之一了。我们说射击这一个大项是奥运会历史上最为悠久的项目，从1896年的奥运会就已经有了。那么您现在看到的手枪速射呢，更是如此，并且在这样100多年的历程当中，几乎始终存在，但是规则上还是做出了2次比较大的改变。在2012年奥运会之前呢，每轮的5发子弹还是和他们的环值有很大的相关性的。但是从12年奥运会至今呢，是只记录命中和未命中。刚才也介绍了啊，所谓的未命中呢，也是指在9.7环以外，而不是完全脱靶。Malfunction。呼叫裁判来去检查一下设备。A 号靶位允许故障。王世文。Attention. 王世文这边是再次呼叫裁判，手枪又是出现了机械故障啊。像是射箭、射击这样的比赛，一场比赛每名运动员有1次报告故障的机会，第2次故障为不允许故障。是的，我们想说的是，像射击、射箭的比赛，当你的设备得心应手的时候，比赛其实就是自己和自己这个身体的一致性和自己肌肉记忆来协同作战的。但是，一旦这个设备开始有一点点背叛自己，我们加个引号哈。可能比赛的进程就会变得显得举步维艰。另外，其实从观赛的角度，为了防止这个比赛的时间无限制的延长，也包含像刚才提到的，只能允许1次故障申报这样的规则。不管怎么讲，比赛的进程因为刚才这样的小插曲减缓了一些，那也许也会对于其他的选手的比赛心态带来一定的影响。
王世文 0 hit。这是让人觉得比较遗憾的啊，因为设备的故障，刚才呢第2轮的击发是并没有击中。王世文啊，其实刚才他第1轮打的是非常好的啊，5发5中啊。王硕第2轮的第2位击发选手来自于宁夏的王硕，这是一位04年出生的选手。Attention。和自己的第1轮表现成绩一样，2轮比赛呢都是拿到了4分。王伟栋。王维栋啊，第2轮对他来说非常关键啊，第1轮呢只是5中3。Attention。王伟栋2 hits。5发中2。像是这样的手枪速射比赛，一般来讲还是以3或4居多。那打出了5发5中，这是很好的表现。但如果只是命中2发的话，就不具备太多的竞争力了。林志兴。倪志新同样需要调整自己的状态，他第1轮呢也是5中3。Attention。和第1轮一样，2轮10发中6。倪志新3 hits。何世瑜。Attention。何世瑜5 hits。因为实时给出来的数据还是出现了一些偏差，我们还是以现场的播报为准。何世瑜目前打出的是完美比赛，前面2轮10发子弹都是命中了。苏联博凡。Attention。
苏联博凡5中4， 4 hits， 10发中9。来看前10发子弹之后目前的一个整体排名。接下来第3轮依然不是淘汰赛轮次啊，但是在第3轮结束之后啊，每一轮就将有1名选手离开赛场了。现在其实对于王世文和王维栋来说，两个人的压力会比较大，因为两个人呢都只是拿到了5分，特别是王世文啊，王世文第2轮是出现了这个机械故障，当时第1轮是5中5。所以到底接下来这个5发到底能打出什么样的成绩是很难去预判的。如果以他的竞技状态来说，他的第1轮5发5中，但是第2轮因为机械故障没有得分。枪械闹了这个小脾气之后，是能够重新回到自己的掌握。结束，目前陕西选手何世瑜以10中的成绩暂列榜首。暂列第2位的是福建选手苏联博凡，他的成绩为9中。宁夏选手王硕以8中的成绩暂列第3位。王世文。Attention. 哇，听现场的欢呼，应该这是不错的5枪啊！王世文5 hits， 漂亮呀！王世文不管怎么说啊，还是以自己的这个实力说话。前3轮比赛除了第2轮的机械故障以外，其他的10发子弹是10发全中。王硕。Attention. 好的，王硕。王硕自己比乐了。其实王硕刚才2轮结束之后，这个成绩还挺有意思的，他是10中8。前面呢有成绩比他更好的，后面有比他成绩差一些的，所以反倒是某种意义上是让自己的压力没有那么大啊，找到自己的节奏来比，杂念反倒会小一些。王维栋现在应该是场上压力最大的了，也是前面10发中了5发，但是他和王世文不一样的是，前面他并没有机械故障啊。Attention. 而是自己的实力还没有发挥出来。不错，5中4，总成绩9。王伟栋4 hits。倪志新。倪志新，山东选手，他和队友李岳宏和刘帅将会在明天与陕西队在该项目的团体比赛当中争夺金牌。不过进入到个人决赛里面，他的2名队友都没能够杀入6强。
漂亮，稳稳当当。倪志新 5 hits。何世瑜。何世瑜前面的10发子弹10发全中。Attention。何世瑜，这次前面预瞄的动作和正式开始击发这个衔接，看来还出现了一些问题啊。前2发没有命中，后3发命中了。这样的话呢，5中3加上前面2轮的10发，现在是命中了13发。何世瑜和王硕现在就是并列第1名了。苏联博凡。在预赛的时候，如果要是选手们的环值相同，还要看内十环谁会更多。到了决赛，如果要是分数相同，就需要来多打5发子弹啊，多打一组。Attention。5中3。苏联博凡3 hits。选手们的成绩经过3轮的比拼，现在是相当的粘稠，最少的是9，最多的是13、10、11、12都有。以14中的成绩暂列榜首。打底的前3轮这就结束了，从接下来的第4轮开始啊，每一轮5发子弹之后，成绩最低的选手就将被淘汰。比赛是进入到了第2阶段。观众朋友们，重新播报，3组射击结束，目前好事多磨，今天这场比赛流畅性上啊，还出现了一些各种各样的情况。观众朋友们，3组射击结束，目前陕西运动员何世瑜、宁夏选手王硕以13中的成绩并列排在了第1位，福建选手苏联博凡暂列第3位，他的成绩为12中。下一组射击结束将产生本场比赛第6名。目前，陕西选手王伟栋暂列第6位，他与江西选手王世文仅相差1中。现场播报介绍了，王世文和王伟栋2名选手是只差了1中，但是同时呢，目前排在第4位的倪志新啊，其实也并不保险，他的11中比起王伟栋来说，也就是多了2中。所以其实有一定的概率啊，这一轮结束之后可能会出现同中的情况，那就需要来加赛了。Attention。王世文真不错呀，5中4。王世文4 hits。不知道这名选手现在内心在想什么，因为对他来说，前面的4轮比赛，第2轮的这个机械故障，
等于平白丢了5次命中的机会啊。而余下的15发子弹，他是命中了14发，是相当的精准的。Attention， 王硕前面3轮结束是排在第1位。第3发和第4发之间有一个小小的调整，确实第4发也是命中了，但是第5发又是没能够拿到分数，5中3。3 hits。王伟栋，王伟栋是在淘汰边缘，需要打出一组好成绩才行。这意味着他应该得命中5枪啊，因为刚才王诗文是要比他多命中1枪的。王诗文呢，本轮5中4，所以意味着王伟栋要是打满5枪命中，才能够分数与王诗文相同。哎呀，差到了最后1枪。这样的话，王伟栋的总分是要比王诗文要少1发的。但是比赛还没有结束，还需要看其他选手的表现。王伟栋4 hits。倪志新，倪志新上一轮结束的时候排在第4位，但是领先第6名呢，就是多2中，所以这5发依然非常关键。Attention， 哇，5发5中，倪志新。凭借着5发5中，现在倪志新和王硕以总分16中的成绩，目前并列第1位。但这轮比赛还没有结束啊，何世瑜和苏联博凡还各有5发子弹没打。从淘汰的角度来说，何世瑜和已经打完的王伟栋都是13发，所以呢，何世瑜只要命中2发就能够分数超过王伟栋。而苏联博凡呢，现在12发是比王伟栋少1发，所以苏联凡博呢命中2发也能够反超对手啊。更正一下，何世瑜现在和王伟栋都是13发，所以他命中1枪，分数就要超过王伟栋了。Attention， 真不错。总的来说，进入到了淘汰赛这一轮啊，选手们陆续的状态都上来了。我们现在已经看到了2名选手打出了5中5，其他还有2名选手打出了5中4，这都是非常不错的成绩。苏联博凡，苏联博凡是进入到淘汰赛第1轮，也就是整体的第4轮的最后一位击发的选手。他现在是12中，只要命中2枪就能够逃离淘汰区。Attention， 漂亮，漂亮，又是一个5中5。
5 hits. 哈哈，第4轮真是神仙打架，6名选手有3个人都是5中5。观众朋友们，首先让我们把掌声送给陕西选手王伟栋，祝贺他获得本场比赛第6名。王伟栋就拿到了今年全运会男子25米手枪速射比赛的第6名。当然，对于他来说，这一次全运会还没有结束啊！到了明天，他将与队友何世瑜和严俊松与山东队去争夺团体的金牌。2位选手并列排在了第3位。而刚刚我们提到的王伟栋的队友何世瑜，现在呢在已经完成的4轮比赛当中排名是第1位，依然是金牌有力的争夺者。接下来是整体的第5轮，也是淘汰的第2轮。王世文。何世瑜目前第1位，再然后是苏联博凡，再然后是倪志新和王硕并列第3，都是16中。先来看王世文的第5轮。王世文太厉害了，又是一个5中5。王世文5 hits。王世文啊，目前击发的4轮里面，只丢了1发子弹，拿到19，那还有5发是因为机械故障的第2轮。王硕。王世文刚才的这一个表现，应该会让王硕压力不小。王硕现在是16中，也就是说他这一枪啊，至少要中4发才能够超过王世文。Attention。王硕哦，从第3发开始连丢3枪。王硕2 hits。累加上这一轮的成绩，现在王硕的成绩18中，是要比刚才这一轮首先开始击发的王世文是要低1环的。倪志新。倪志新上一轮就是顶住了压力，当时是从第4名直接跃居到第1名，他现在已经完成了2轮5中5了。Attention。这个成绩我们需要等待现场播报。看现场观众的这个反应啊，刚才倪志新的5发应该表现相对一般。倪志新2 hits。5中2啊！那现在倪志新就跌落到了淘汰的边缘了，因为倪志新现在17中，是要比刚才完成这轮比赛的王硕是要低1发的。本轮最后一名登场的选手苏联博凡，在没有击发5发的情况下也是17，所以呢，一会儿等到苏联博凡命中1枪，那么就能决定这一轮哪名选手被淘汰了。何世瑜现在还没有击发，以目前已经完赛的选手的表现来看，他已经是排在第2位了，他现在是18分，比王世文呢是要少1次命中。Attention。
还是相当的稳健，合适于5中4，合适于 4 hits。位列榜首啊。苏联博凡，每一轮比赛最后击发的选手，他现在是17中。苏联博凡，他只需要命中2枪就能够超过王硕。如果他要是5枪全部命中的话呢，就将排到第1位了。Attention。真不错呀，就是一个5中5。04年出生的小伙子，在今年的世界杯秘鲁站上拿到了该项目的亚军啊，世界级的选手。这一下子就和何诗萸一样啊，都是命中了22发，目前是并列第1位。目前山东选手倪志新和宁夏选手王硕并列第4位。更正一下，现在是有2个人啊，同样都是18中，倪志新和王硕都是18中。For 倪志新 and 王硕。来看一下，现在呢，2个人22，2个人18，那么倪志新和王硕就要加赛5发子弹啊。而且刚才这一轮之后呢，王仕文目前排在第3位，与前2名之间的命中数之差也是达到了3发，其实并不好追啊。王硕刚刚一轮里面是5中2，现在需要他快速的调整。王硕。Attention。Malfunction。举手示意，示意是否有机械故障。第8位允许故障。王硕。Attention。
还是比较遗憾呐。其实上面的5发前3发都命中了。王硕 two hits。经过了这一次机械故障的调整之后，反倒是前3发没有命中。那么这5枪呢，有效的是2发。倪志新。来看看倪志新加赛这5枪的表现。Attention。非常稳健啊，5中4。倪志新 four hits。那这样的话，观众朋友们，拿到本次全运会男子25米手枪速射比赛第5名的选手就是王硕，来自于宁夏的选手了。第5组射击结束，目前陕西选手何世瑜和福建运动员苏联博凡以22中的成绩并列排在了第1位。暂列第3位的是王世文，他与第1位仅相差3中。下一组射击结束将产生本场比赛的第4名。目前，倪志新暂列第4位，他与第3位选手仅相差1中。对于刚刚完赛的王硕来说，这场比赛应该是比的还是相当的跌宕起伏啊！其实一上来进入到比赛状态很快，并且也一度是排到了所有选手的第1位。但是在比赛的中后段啊，这个状态没有能够维持住。现在这样射击比赛的规则，随着比赛的进行，也在渐渐露出獠牙，展现出它残酷的一面。这轮主要是要看王世文的发挥了。对于王世文来说呢，这一轮自己打好是 Attention 一定要做到的，同时呢，他还需要有对手出现较大的失误才行。王世文出枪相当果断，现场观众的惊呼似乎意味着这是一个5中的成绩吗？我们需要等待现场的播报。5 hits 5中。王世文啊，除了第4轮丢了1发以外，其他每一轮都是5中啊。倪志新。倪志新上一轮已经是站在了悬崖边上，看看能不能状态调整回来。Attention 倪志新 2 hits。何世瑜。
Attention. 何世瑜真的是稳健，又是5中5。何世瑜 5 hits.苏联博凡 Attention. 苏联博凡4 hits. 观众朋友们，首先让我们把掌声送给山东选手倪志新，祝贺他获得本场比赛第4名。倪志新拿到了全场比赛的第4名，所以现在呢，领奖台的3名选手都已经是留在场上了，仍然暂列榜首。但是具体奖牌的成色如何呀？何世瑜相差1中。江西选手王世文以24中的成绩暂列第3位。我们要看一下这个成绩的汇总表，目前来看应该是何世瑜有非常明显的领先。王世文可以说一整场比赛比的都是相当的出色。Attention. 刚才这一轮成绩出现的相对慢了一些，还是需要通过现场的播报来确认成绩。何世瑜Attention. 何世瑜3 hits. 何世瑜3中。何世瑜刚才的5中3，其实给了苏联博凡机会反超啊。苏联博凡在之前的比赛当中总共有过3次5中5的表现。想要避免淘汰，只需要命中2枪即可；想要跃居第1，则需要命中5发。Attention.
苏联博凡。看来比赛的悬念终究是要留到最后一轮了。苏联博凡这5枪打完之后5中4，现在的成绩是30中。恭喜江西选手王世文获得本场比赛第3名。王世文拿到了铜牌，但我相信通过现场观众的欢呼声，你也能感觉到啊，下一组射击大家对于这名选手的实力是非常的认可的。比赛当然包含着伤病，也包含着这种机械故障。而在没有机械故障的情况之下，王世文啊，整体的发挥极为出色，包含着4次5中5，为他们加油。所以也许他那5发子弹能够顺利击发，可能对于最终的排名还会带来不小的影响。但是比赛没有如果，我们继续来关注最后的掘金时刻。何世瑜和苏联博凡2个人经历了7轮比赛之后，现在成绩应该是并列都是抱歉，是何世瑜现在多命中了3发，还是有非常大的优势的。这个我们还是以现场的播报为准，因为我们刚才看到这个后台的 info 系统给出来的运动员成绩信息啊，还需要校准，所以我们来核心关注一下这5发的表现。经过更新之后，是的，何世瑜和苏联博凡2个人都是30中。Attention。哇，何世瑜，一名不动如山的选手啊！他在预赛当中的成绩是全场第2位，在决赛当中打出了非常非常精彩的发挥，40发子弹命中了35发，所有的压力全部给到了年轻的苏联博凡身上了。他需要5发全中，才能让保持比赛的悬念。Attention。哦，苏联博凡顶住压力，还了一个5中5，比赛没有结束。前面这些漫长的等待都是值得的。2位选手都以5中的成绩打为平手，下面将进入同分决赛。来吧，同分决赛。何世瑜2个人就是预赛的第1名和第2名，在决赛的把位呢又是挨着，还能够更加惊险刺激一些嘛。Attention。何世瑜5中3，5中3是一个居中的成绩。何世瑜3 hits。来看苏联博凡了。这位04年的小将是25年亚锦赛的冠军，25年世界杯秘鲁站的亚军。调整呼吸。
苏联博凡。苏联博凡需要一个5中4就能拿到金牌。Attention。苏联博凡在第一枪没有命中的情况下连中4枪，这一枪打完之后，小伙子才长长的呼出一口气。Results are final。刚才在苏联博凡射击之前，确实现场有一些杂音啊，但是小伙子应该说没有受到影响。站上领奖台的3名选手合影留念。那么这场比赛的转播也就告一段落啊。我们先来等待一下最终3名选手的成绩的体现。观众朋友们，首先让我们恭喜江西选手王世文获得本场比赛的铜牌。王世文拿到了铜牌，跌宕起伏啊！获得本场比赛的银牌。恭喜福建选手何诗萸拿到了银牌，而年轻的苏联博凡越比越好，最终收获了全运会男子25米手枪速射个人决赛的金牌。应该说是相当好看的一场比赛啊！也非常感谢观众朋友们的陪伴。我们的转播告一段落，观众朋友们再见。女士们、先生们，男子25米手枪速射颁奖仪式稍后进行，请获奖。